后卫可以大学助理教授康世浩，因为去俄罗斯读书，留校因缘找了一位俄罗斯的看守。即马两人有一个查甫囝，为着要太太习惯台湾生活，查甫主人是相当用心。其实来这边相处上，就是我会多介绍他台湾，就是多解释给他台湾的习俗嘛。然后呢，但是又一方面就是我会给他一个自信，就是台湾的习俗并不是那么有压力，他可以放轻松，慢慢的去适应。这位俄罗斯的新住民来到台湾，虽然有一挂生活上的无关系，不过伊是愈来愈介意这边生活，因为有一个好翁婿。我有真的很好的老公，他每天帮我，他会说俄文。他有的时候我们讲话跟他的台湾的朋友，他们说康世浩，对不起，你不是台湾人，你是俄罗斯人，所以。我很高兴 ，I'm lucky， 因为我有这个那个男生那个老公，所以他每天帮我。至于俄罗斯的太太，目前较烦恼的是伊查某囝，因为大家拢讲伊查某囝真古锥，不过伊无介意人安尼讲，伊认为每一个囡仔拢真水，伊无希望伊查某囝有特别待遇。常常我们去别的地方，台湾人就看到啊，像洋娃娃，洋娃娃好漂亮，好可爱，我不喜欢这个，因为。我要我的女儿跟台湾的小孩子一样，他们都也是很可爱，我不要就我的女儿更可爱。移民署希望大家会当看起新住民在台湾的生活状况，特别邀请这对翁仔某来分享，让大家对新住民有无同款的看法。记者李炳刚采访报道。